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三三真乐活》，我是 Iris 朱思红。今天看到我们的节目是非常的特别，特别之处之一呢，就是我们这个大大的背景板，一个大大的笼子，而且整个是非常的喜庆，满满的年味。所以呢，也是希望通过现在在新春期间的这些节目呢，给大家的生活平添喜气。与此同时呢，特别之处二就是我们有远道而来的贵宾来做客了，他们都是来自于湖北艺术团的表演艺术家们。我们经常说啊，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真的太开心了。两位都是大师级别的人物，简单的来介绍一下，我身边的这位呢，是来自于湖北省群众艺术馆的吴娟老师，您好。嗨，大家好。对，那旁边这位仙风道骨的先生呢，是来自于湖北武当功夫艺术团的李湘瑞老师，李老师您好。大家好，大家好。欢迎二位来做客啊。那其实呢，最近大家在新西兰本地应该说能感受到浓浓的年味了，也参与到了很多本地的这些社团给大家准备的这些春节的庆祝活动当中去。那最盛大的像新春花市同乐日啊，还有在 Mission Bay 举办的这个海滩欢春嘉年华，都是盛况空前。那其实如果您到现场去，应该能够看到啊诸位老师带来的精彩的表演。那其实二位真的是远道而来，奔赴了万里之外啊，从湖北来到了新西兰，给大家平添这个春节的喜气，真的非常的感谢二位啊。那吴娟老师，大家看到哇，真的太漂亮了，她坐在我旁边，即使我不看她，我的余光这边全是闪亮亮的，不灵不灵的，看从头到脚超漂亮，这一看呢就是来自于中国的这个少数民族特色的服装。老师您是哪一个民族的呢？主持人好。大家好。我的本民族是苗族，然后呢我从小是生活在土家族苗族自治州，所以呢从小就一直听着我们当地的这种山歌长大的，所以呢这次我来到新西兰也是带着我们那边的少数民族的歌曲啊，来献给大家，给大家一起欢度春节的。对，哎呀，真的，老师一下就点到题了，说到是带着山歌来看大家的。其实，在这个活动的现场啊，我真的是特别有幸，可以现场的听到老师带来的非常悦耳的这个歌声，一嗓子出去，全场都震惊了。如果您没去现场，也不用担心，今天我们老师就在这里，老师在我们的节目现场给我们观众朋友们也来一段吧。那这样吧。这次呢我是带着土家族的一首迎客歌来的。因为我想着借着这个平台，借着这个机会呢，也是想欢迎我们新西兰的各位好朋友到我们中国到湖北去做客，所以呢我在演播厅呢我也给大家简单的唱一下这个土家族的迎客歌好吗？太棒了，太棒了。选手，大家知道吗？吴娟老师那真的是很多的名誉傍身的哦。可是 CCTV 第13届青歌赛原生态唱法的金奖的获得者，真的不是一般的人，太好听了。您刚才说到您唱的这个是土家的这个迎客歌，对，是吧？对对对。那它是应该历史很悠久了。你们比如说有这种贵客到来，都会唱这种歌吗？对，像这个歌呢是用土家族的母语来演唱的，所以它是在那个土家族原始的这种山歌的基础上，然后在此加工，然后形成了现在的这种一种歌唱形式。我们作为那个民歌传承的这种传承者来说哈，就喜欢希望在我们原来的这种山歌能有一个新的发展，或者让现在更多的人去喜欢它，去关注它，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么一个创新，然后又在这首歌的原来的基础上呢，然后加入了一些伴奏啊，然后一些男生的伴唱啊，然后显得整首歌曲更加的丰富一些。所以呢我觉得这个时候呢选唱这首歌特别的适合，因为现在马上就要过年了嘛，然后这个歌呢叫迎客歌，土家族那边迎客歌，所以呢我们就想借着这个歌，
然后呢，那喜迎八方的来客，然后来到咱们中国来做客。嗯，然后这个歌的意思呢，唱的也是说，那个远方的贵客来了 啊，山寨的贵宾来了，让我们打开正门，哦，啊，打起那个溜子，放起鞭炮，把我们尊贵的客人迎进门，把我们手中的这个好喝的那个酒杯端起来，啊，敬给那个贵客，然后欢迎大家来我们山寨做客。是这个意思，真的太棒了，满满的都是热情的感觉啊！刚才老师一个人就几，我感觉抵千军万马了，真的非常的震撼的一首歌啊！那实际上刚才我听到您说这是一首迎客歌，真的特别期待，比如说以后奥克兰的人们也学会了，等你们下次再来的时候，我们唱给你们听该多好啊！哎呀，这真是我特别希望这个看到的，我本来还说。啊，如果现场有很多朋友喜欢啊，跟着我们学这个我们中国这边的山歌的话，嗯，我一定倾囊相授，我肯定会把我会的教给他们。太棒了！那我们这次听到的是土家迎客歌啊，那苗家迎客歌是不是也有？老师们能同时给我们展示一下？是的，是的，我先给大家就是介绍一下，因为我们当地有这么一句话叫，嗯，土是一捧土。苗是一棵苗，苗在土里长，土苗不分家。嗯，所以我们有时候唱着土家族的山歌，有时候唱着苗族的山歌。今天呢，我来参加新西兰的这次新春活动，唱的是一首土家族的山歌，因为有着伴奏，气氛特别的好。那么我想借此平台给大家也唱一首我们苗族的这个迎客歌啊。太棒了！希望大家那个有机会的时候呢，也可以学习一下。好的，好的，掌声有请。歌，我感觉是不是土家的会在氛围上更热闹，更土家的那个热烈一些，所以我这次选土家这个迎客歌，可能是因为我们经过了一个这个枕边之后，然后有一些伴奏的音乐啊，嗯，然后有一些合唱啊，小伙子，然后这个那个氛围感特别的强，嗯，然后我的苗家的迎客歌，有时候我在那个有一些在那个场合需要的时候，我就会唱着那个苗家的迎客歌，对，而且在舞台上面展示的时候呢，我会唱那个土家族的这首迎客歌，对，两者有时候氛围需要交叉一下。是，我觉得苗家的感觉好像温婉一些，前面的抒情感更强一些，哎，是的，好像在这种大山之中，然后余音袅袅的感觉特别的棒。对，然后让你来说，你这个酒你不能不喝，你一定得喝完它。真的，我也觉得，真的每一次你们到外面来进行表演，进行这种文化的一种沟通，一种交流，其实都是这样一个过程，我觉得慢慢的可能大家会越来越熟悉土家族包括其他民族的这些文化呀，还有音乐艺术等等方面的啊，非常的好。那我想问问吴娟老师，作为您个人来说，是怎么样一步步的把土家族的这个音乐带出来的呢？像我一开始的时候，因为可能跟我成长的环境有关系，嗯，因为从小就生活在这个土家族苗族自治州嘛，所以呢很喜欢我们当地的山歌，也从小听着这个父辈们一直在唱这样的歌，所以呢那个时候就是特别的喜欢。但是呢那个时候还是不以说我以这个专业为主，但是后面随着我们这个山歌的就是这种影响力啊，然后它就是在我们生活当中的这种就是这种氛围特别的浓烈，所以我就越来越喜欢它了。嗯，所以呢以后上大学呀，然后后面包括工作呀，我就是以传唱我们这个本地的这个山歌为自己的主要的职业了。所以现在走到哪里呢，我就希望把我学我会的这些山歌，然后呢就唱唱给更多的人去听，然后也作为一个传播者吧，
如果我们是有这个平台，我们不去传唱它，可能过了多少年以后，别人就听不到这样好听的民歌了。嗯，所以呢，我们就想，我就想，不管我走到哪里呢，我就会把我自己会唱的，然后带到更大的平台去。开始呢，我们可能是就是在自己的本土里面去传唱，嗯，然后到这个电视台呀，然后。代表湖北队参加这个全国的这个青年歌手大奖赛呀，然后那个时候成绩也还可以，然后是相当的好，然后呢后面也是受到大家的关注之后呢，然后平台更大了，然后可能就走出国门，然后也是唱着这样子的山歌，然后让海外的朋友也了解到中国还有这么好听的山歌，所以就我们作为一个传承者来说，非常荣幸，也是非常值得骄傲的一件事情啊，也希望以后能有更多的机会吧，把这些好听的民歌让更多的人去听到。更期待的是更多人跟我们来学习这个更好，我觉得太棒了。我能不能跟您学两句？可以啊，有点紧张，我先身先士卒的试一试啊，这歌到底好不好唱，估计又要翻车了。好唱好唱，你教我一句简单的好吗？就这个迎客歌简单的行吗？天哪，好，一句一句。卡蒙嘎涅擦擦，什么？卡蒙嘎涅擦擦。卡蒙嘎涅擦擦，哇，主持人你唱的太好了，是什么意思啊？这一句就是贵宾来了，啊，卡蒙嘎涅擦擦，卡蒙嘎涅擦擦，你肯定学过的，好厉害呀！真的是吧？哇，这下来了，一定要跟你把这首歌好好的学一下。对，然后您在这边也帮我们多推广一下。必须的，只要我学会了，到时候各个场合都能听到我给大家唱一首。行啊！感谢感谢，非常感谢您一直做出来的努力啊！那么接下来我就要问问李老师了。主持人好。对，李老师您好。我们看到二位的发型有异曲同工之妙，但是发量不太一样。对，那老师呢是来自于是武当派的，您是这个传承人是吗？我是武当三公派传承人。哇塞，我在这个新春花市看到老师的这个飒爽英姿了，这个举手投足之间全是这种英气逼人啊。那我想请问一下李老师，您这次来到奥克兰主要带给大家的是武当派的哪一些这些非常精彩的节目呢？我们这次过来了有三名武术队员，我们的节目叫做武当武魂，里面有太极拳，现在太极拳也是世界非物质文化遗产，它能有很好的养生健身的功效，我们还有八卦掌，还有逍遥扇，还有我们手上的拂尘，对啊，这个拂尘是不是有什么说道呀，老师？拂尘呢，它有拂去尘缘之意。所以被称为拂尘，它能够扫去烦恼，所以手持拂尘非凡人。其实拂尘它还有一种叫做，超凡脱俗之意，所以拂尘不是一般人拿的，所以是不是一般的，比如说刚刚进入到这种武当派训练的这些学徒们还拿不了拂尘是吗？不到这个位阶上，没有那个境界是拿不了啊，因为道，对对对，这拂尘也是道人随身携带之物啊，这相当于就是感觉像比如说位列仙班的仙人们是不是拿的那个神器是吗？那种感觉有点加持，就是既然拿着它也能够寓意着我们要扫去烦恼，尘世间的烦恼我们一定要都要扫去它，对啊，它也有驱尘的功效，因为它是马尾做的，它有驱蚊驱虫，同时有灰尘扫一扫，这个作用听起来好实用，特别的棒。那其实老师这回带来的这个节目啊，给我们呈现的时候呢，名字叫做武当武韵啊。那实际上听到武当这个词的时候，我相信很多的武侠迷觉得特别的熟悉，武当派啊，包括当年张三丰啊，然后在这个就是创立了武当派之后呢，很多的这个以道为主要的这个核心去秉承的这个精神是吗？对。那我想问一下，现在的这个武当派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现状呢？武当派的话，现在因为派系比较多，它有将近有100多个派系像民间散播的派系，据我所知都有5-60种据官方统计的话，现在这个武当派系都有一百多种，包括武当拳的话，它的体系是非常大的。武当武术现在也是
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嗯，对，他们的他的体系是非常非常大的，包括我们太极、形意、八卦，都是武当武术的一个分支。嗯，对对对。那您的这个节目当中还说到了武运，您觉得在这个武当派的这些不管是表演当中，还是他的真正的这些武术的这个操练的过程当中，它体现的是怎样的一种精神呢？主要是我们习武人的一个精神面貌。其实武魂的话，最主要展示我们武术的一个精神面貌。对。那您来到奥克兰，您觉得把这样的一种国粹文化带到了南半球这么遥远的一个岛国的国家，有什么样的一种感受和体会？大家的反馈是怎样的呢？这次过来的话，就包括昨天我们现场跟大家展示演示啊，大家都非常的热情，对武当武术非常的兴趣非常浓厚，我们练太极拳，大家很多人都跟着我们一起练，一起练习，它有很好的一个养生，能够让人安静下来，包括我们还有很多人跟我们一起交流沟通，了解武当武术、武当太极拳，还有跟我们一起推手的，他对武当文化真的比较有浓厚的兴趣，他们对，就是在昨天的这个海滩欢春嘉年华，是吧？啊，其实昨天的这个海滩欢春嘉年华真的办得非常的盛大，就在 Mission Bay 的海滩边，而且昨天天气特别好，所以现场应该说是人山人海都不为过了，是不是？是那当时的现场是不是有很多跟您互动的这些当地的民众？是不是有很多的洋人朋友也表现出了非常浓厚的兴趣啊？对，非常兴趣非常的浓厚，因为主办方他也是非常的用心，包括每个活动啊都不间断的去展演，我们也展演了那个形式，我们也很多场，也受到热烈的欢迎。对对对，那您觉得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像有比如说有太极、有推手，包括您说的在修炼的过程当中，都可以教人修身养性，是吗？对。那对于现代人来说，就是您觉得武当派的这一些一系列的这些武术还有不同的这些门派来说，对于大家能够有什么样的这种实际上的意义呢？是不是让大家平时练一练就可以修身养性，可以像浮尘一样的拂去烦恼呢？其实现在很多人的话，因为长期在办公室坐着，有像亚健康是有很多的，比如说肩啊、颈啊，是吧，腰啊，其实就是需要人们劳逸结合，坐久了然后需要站起来练练，活动一下筋骨，这对人身体是有非常大的益处的。是的。那李湘瑞老师呢，作为这个武当武术的非遗传承人，其实也一直致力于通过各种各样的表演啊，然后呢在各种的场合去宣传武当武术。那今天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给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好好的介绍一下武当武术到底是怎样的一种情况呢？武当山是世界文化遗产地，道教圣地，武当武术的发源地，自古有北从少林，南尊武当之说。武当武术现在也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它其技法特点是以柔克刚，以静制动，后发先至，四两拨千斤，的积极特点。它内外兼修，内练我们的气血经络，外练我们筋骨，对我们人体经常练习有非常好的功效，有很好的益效。对，听起来确实是一个非常好的延年益寿，然后强身健体的一个很好的方式啊。但愿以后奥克兰呢可以有更多的机会能够给大家分享出来特别传统也特别正宗的这种武当派的绝学，让大家好好的学一学，这就要靠您好好的努力了，加油。好的，那今天三分钟乐活的第一部分呢，我们请吴老师还有李老师呢给我们带来了非常多的精彩的内容，不要走开，下一趴还有更精彩的内容在等着您呢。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酸酸真乐活，我是 Aris 朱思红。我们看到啊，我们的嘉宾换了两位大美女啊，说真的我坐在旁边真的觉得压力好大，相形见绌，就是这样子对比出来的。两位老师真的又是大师级的人物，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首先这位呢是来自于湖北省京剧团的国家一级演员，同时也是中国戏曲梅花奖就是最高奖的得主万晓慧老师，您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对，那坐在我身边的这位也是不得了的人物，他是来自于湖北省的工艺美术大师，同时呢也是鄂州雕花剪纸项目传承人曹小晴老师，您好。大家好。
哇，两位大师级的人物来到我们今天的演播室，真的是蓬荜生辉啊！两位老师也会带来非常多的精彩的分享。首先呢，我想问问万小慧老师啊，其实这次在奥克兰，我们在一些大的这种场合，新春花市同乐日啊，包括这个海滩欢春嘉年华，都听到了您带给大家的这个国粹京剧。那您之前有没有这样子的体验，就是在这样的蓝天白云之下，在这种户外的场景之下，和民众完全无距离的这种接触之下，可以给大家分享您带来的这个京剧国粹呢？我们在国内的时候一般都是在舞台上表演，在剧场里头，然后像这种近距离的跟观众面对面的这种接触，一般都是那种没有扮戏的这种状态下，就是这个就生活装。但是这次不一样，就是穿着这个剧装，然后画上这个京剧的那种浓重的扮相，然后走到了这个大家的面前，就把这个神秘的这个色彩，就是很直接的，跟大家的近距离发生接触。可能大家对这个神秘的戏曲，就给人就是更加的亲近了，更加的直观了，对，给人更加的这个有这个亲和力了，对，就少了一些神秘感，多了一些这种亲近的感觉啊。是的，是的。因为其实，在我们看来，国粹是一个真的特别高大上的一份艺术。它之所以能成为国粹，就是它从各种的艺术形式到演员的扮相上，真的都是最高端的一种体现啊。真的，你看老师坐在这里，就是国泰民安的感觉，没错吧？那其实那天呢，他一亮相啊，现场都觉得特别的惊艳。老师这种国家队的演员一出场就是光彩照人的。那我想请问一下，您这次带来的这个曲目是来自于像我们其实都知道这个张生和崔莺莺的爱情故事，是吧？那您为什么要选取这样的一个选段带给奥克兰的朋友们呢？首先《西厢记》这出戏也是我们京剧张派的一个代表作，我是京剧张派的第三代传人。哇，所以呢这出戏应该是我们这个流派的一个代表作。然后这个剧情呢是讲着这个张生，这个书生张君瑞和这个相国小姐这个崔莺莺的一段凄美的这个爱情故事，对，也寓意着这个有情人终成眷属的这样一种夙愿。对，其实我们看到啊，就是这次来自于湖北艺术团的老师们带来的有武术，还有这个土家的迎客歌。与此同时呢，你看像这种祝福送到了，对于这些小年轻的爱情的祝愿，老师也带来了，是吧？那您这次来到了新西兰以后，您觉得京剧国粹在新西兰的这个情况有没有感受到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现状呢？这次我们没有想到我们新西兰啊有这么多的这个戏迷爱好者，我这次来演出也有这个慕名前来的这个京剧爱好者前来这个观看我的演出，而且还遇见了我们来自湖北的一位戏迷朋友。哇，他到现场跟我打招呼，而且还是用湖北话跟我说的，他说王老师你怎么来新西兰呢？太亲切了，是吗？对对对，因为他说我原来在武汉的时候是经常到这个剧场去看您的演出的，没想到今年过年我准备来新西兰度个假，在这个地方遇见万老师了。哇，这感觉真是太不一样了。对， 对， 对， 对，这感觉就是从原本在家乡的时候就是您的戏迷，然后没想到在万里之外居然还能有机会可以亲自见到您，而且是以这样子的一个形式，线下的一个形式，然后呢又蓝天白云户外的方式之下可以见到您，真的非常的惊喜啊。真是的。对，那您觉得现在在中国的京剧在全世界来看，或者您现在走过了很多的地方，您能感受到这种文化自信还有文化传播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吗？像我走过这么多国家，基本上是只有有华人的地方就会有我们的京剧，就会听到了我们的京胡的声音。我觉得这种东西真的是融入了我们华人的这种血脉里了。真的这个声音这种艺术真的是留在了我们华人的血脉里面。只要是不论去哪个国家啊，都会有这样的一个群体在这个华人圈里面，不管是大还是小，可能这个华人多的地方这个群体就大一点，华人少的地方这个群体就小一点，但是不论怎样肯定是会有这么一个群体。而且就是很多就是国内到国外来的一些朋友，比如说他们去看
自己的孩子呀，看女儿，看儿子呀，老人一般会很孤独嘛，但是只要是他喜欢京剧，他就会在这个华人圈子里面很快就融入进去了，对，是的，他就很快就找到了他的这个自己的组织，对，这其实就是一种根寻根的这种感觉，是，这是我们最引以为傲的文化的一部分。所以呢，即便是离家再远的地方，听到京剧的声音一响起来，那份乡音乡愁就马上就涌现出来了，太好了。那其实我还想问问万老师啊，就是您这次来到奥克兰了之后，您有没有想过就是在这边可以给大家再分享更多的关于京剧的一些知识呀，或者是给大家教授一些京剧方面的这些小的技巧呢？京剧这个东西就是说非常的博大精深啊，如果就是说真正的这种这种戏迷朋友票友，这里有很多票友啊，对，是，昨天的时候有一个阿姨也跟我就是讨教了一些这个演唱的一些发声的一些技巧，我昨天也听了一下，阿姨跟她指导了一下，然后马上她的声音就变得非常的洪亮了，所以这个戏曲这个东西啊，它真的是口传心授，它是不可以就是说写在书本上或者是在录音机里面去教，对，那肯定是做不到那么的就是那种直观的这种东西，像我们中国的这种非遗的这些东西啊，这种传承的这种东西必须是口传心授的，对，面对面的这样交流，其实这也是让我感觉到就是相比于其他的这些知识，比如说英语或者是什么其他的这些学科来说，我们中国文化这种博大精深，并且就是融入了很多的思想，融入了很多感情的东西，是真的需要人和人之间的交流才能够体会到的，对，面对面的去感受他的情绪的变化，他的表情的变化，这些细微之处也许恰恰才是精髓之所在，是吧？ 对，太好了。那我想问一下万老师啊，因为就像您说的，可能在世界各地的每一个国家都有我们的票友，那有一些朋友可能真的很有幸去了活动现场见到您了，甚至还有机会跟您讨教一下，但是我们电视机前真的有很多朋友也许真的很喜欢京剧，甚至很喜欢您。您愿不愿意在我们的节目当中跟大家再来上一段，饱饱他们的耳福呢？好吧，好吧，谢谢，谢谢。那我就来一段那个，就是这次我带过来的这种《西厢记》的这个片段，可能是有的到现场的朋友听见了。然后呢，现在呢，坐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然后我也把这一段给大家表演一下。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天红娘我真的太有幸了，坐在这么近的距离感受了一把什么叫口传心授，哇，真的太震撼了。谢谢万老师带给我们的震撼，也替我们的观众朋友谢谢您啊。好的，那接下来到了曹老师的主场了。那其实在这个新春花市同乐日的时候，我就有幸遇到了曹老师，跟曹老师呢好好的学了一把。当然了，我只是一个小学生这种水平啊，但是我感受到了曹老师在教授的过程当中非常非常的耐心。那我想请问一下老师，您作为一种非遗的传承人，在整个就是剪纸艺术文化的传承的过程当中，您有一种什么样的体会？您是抱着怎样的心情去传承这份文化的呢？这个中国剪纸艺术呢，是我们中国传统文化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分支。在通过世界剪纸的研究发现，中国是世界剪纸的原乡，说明它的传播范围之广，受众群体之广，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群体。所以说呢，这个中国剪纸这个项目呢，在我们中国已经成了遍地开花式的
在那儿传播着、嗯、传承着，很多传承人在默默地做着这个传统文化的传承工作，包括我自己。因为我的身份也是一名教师，所以呢就是更有利于来传播这样的一个传统文化、嗯、现在呢在我们湖北在我们的一些社区，在一些学校甚至军营里头、嗯、我们都会走入进去，把这些基本的技巧就是教给大家，让大家来了解我们中国这项优秀的传统文化，包括这一次来到我们的新西兰，也是跟我们的这个观众近距离的来接触，跟他们手把手的、嗯、来让他们感受我们中国这项优秀的传统文化。对，哎，我刚才想到哈、啊，如果在军营当中，兵哥哥们然后都在剪纸，这个画面也是非常有意思啊，一个即视感啊。那刚才您也说到，其实呢，这个中国传统的剪纸现在是遍地开花，实际上它有非常多的分支。像我是作为陕西人，我就知道我们陕北的剪纸也是非常有名的。而您呢是来自于湖北的，我相信不同地域的文化不同，它就决定了他们的艺术呈现的方式也是不同的，所以肯定有非常多的这种求同存异的部分。那您讲一讲这个湖北的剪纸都有什么样的特色，我们怎么一眼看过去就知道是这个湖北的剪纸呢？我们湖北剪纸呢，它其实它主要的使用的工具是蜡盘和刻刀，所以呢湖北剪纸呢其实我们也简称为湖北雕花剪纸。哦，雕花剪纸。剪纸呢，比如说在我们北方可能会叫角花，然后在湖南呢叫灼花，嗯，甚至在日本叫这个切会。切会啊、哦。对对对，所以说在每个地方它的叫法不一样、嗯、但是在我们湖北呢为什么叫雕花呢，它就是用刻刀雕刻而成，嗯，所以说这是我们湖北剪纸的一个工具和材料上的工具上运用的一个差异性。对，所以它的做工呢就会比较精细。嗯，北方剪纸是特别粗犷，就是表达人内心的一种美好的一种夙愿。对，南方我们这边其实也是包括也是和南方剪纸的这个特征是相似的，它做的比较精细，对，比较唯美。 是的。那实际上我们知道这剪纸呢它最初应该属于一种民俗文化啊，现在慢慢演变呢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艺术形式都可以和剪纸联系起来，我们在很多的电影啊或者是在很多艺术不同的呈现方式当中都能看到剪纸的影子在。那其实您作为这个剪纸艺术的非遗的传承人，在这个过程当中您能够体会到它现在发展的一个现状吗？是的，剪纸呢它本来起源于1500多年前啊、嗯、其实在我们中国纸的发明之前它已经出现了剪纸的影子，在我们的古代的陶器上，还有很多比如说铜叶封币啊这样一些传说故事里头，其实就是反映的一个剪影，也是剪纸最初的一个存在的一个形式。嗯，剪纸呢随着时代的发展它的形式越来越丰富，它包括现在的艺术装置，就像主持人您刚才讲到的啊，比如说我们的舞台设计，对，包括我们的美术学院相关的这些专业里头，它都会运用到剪纸的技法，镂空的这种感觉来做一些设计，运用到我们当代的设计领域里面来。但是剪纸呢它最终它还是它的基础还是来源于民间的，就是守正和创新啊，我们同时两条腿都是要走的啊。太棒了，这其实是所有现在的行业都面临的，就是既要把自己的这个最核心的精神要保留下来，同时呢也要不断的去创新发展出更多的这种可能性啊。那其实我们看到就是在活动的现场，包括我自己也亲身体会了一下跟曹老师学习。我想问一下，在整个过程当中有没有比较有意思的事情？因为我看到很多的孩子，虽然小手不是很灵活，但是也是非常有兴趣的在跟您学习。我在这儿呢也跟大家分享两个小故事啊。嗯嗯，第一个呢就是在昨天在那个同乐日那个活动现场啊，有一个大概只有一两岁的孩子连剪刀都拿不稳，然后他爸爸呢也是中国人啊，他可能就是在这儿新西兰在奥克兰这儿住，
然后他就拿了一把我带过来一把小剪刀，就教他的女儿在那儿剪。我说这个剪刀很危险的，我说小孩就不要碰这个剪刀了，我说等他长大一点再学吧。他爸爸说不，他说中现在就要学。这个剪纸呢是我们中国的一个非常优秀的传统文化，他说我现在就让他拿一拿剪刀，让他摸一摸纸，让他来感受触摸我们中国这项优秀的传统文化。这个我还是挺感动的。是的是的。还有在我们的海边，那个现场呢有一位妈妈，她带着女儿也是过来，她说老师你能不能帮我剪一个中国特色的这样一幅小品，我女儿说学校里要做这样的一些活动，她说我带到我们女儿的教室里边去，她说让这个他们的老师让这个奥克兰这边的老师和孩子们也来看一看我们中国剪纸，来了解我们中国传统文化。对，他也是非常想要亲身的去参与到这个文化交流的过程当中去啊。那我相信新西兰本地很多的民众，就是洋人面孔的朋友们，应该也是表现出来了很积极的这个热情和兴趣吧。对的，对，有一对年轻的夫妻啊，也是抱着一个孩子，他说我孩子旁边的翻译的那个志愿者跟我讲，他的孩子才6个月啊，他说还是属兔的，能不能剪一只兔子送给我的孩子，送给我家宝贝。当时呢我也剪了一只比较卡通的比较可爱的兔子，那对新西兰的年轻的父母呢特别开心，超开心的吧。对，然后就让他的孩子握着他孩子手抓着这个剪纸，然后我们一起拍合影。我觉得这个真的感觉真的很好啊，他们感受到了这样的一个作品当中寄存的满满的这种祝福还有心愿，祝福他的孩子可以健康茁壮的成长。太棒了。那接下来呢我又要要露怯了，我想跟曹老师再学一个学一个可以表达我们新年这种非常美好的心愿，对下一年的这个美好祝福的这样的一个小小的作品。老师不要太难，拜托了。我相信我们主持人一定能够做得很好的。好，我们一起来，谢谢。好，来进行对折一下，先把一张纸对折。对，我们今天呢就跟我们的观众朋友们现场跟我们的主持人一起，我们来剪一个平安吉祥这样一个主题。平安听着怎么就这么难？您确定我能学得会吗？对，你一定能够把它剪成功。好，我加油。平安呢，因为在我们中国的传统文化里面，平安就是用苹果来代表着平安。是。我们在苹果中间呢，就剪一个吉字，吉祥的吉字。哦，好，知道。好，我们来试一下吧。好，纸对折以后呢，沿着中间这个对称轴啊，好，中间对称轴，我们首先呢，把苹果的这个柄剪出来，然后再往上走，剪一片苹果的叶子。好，我们先把这个做出来。好了，节目可以在这里结束了。我试试啊。对，好，首先把柄柄先剪出来。对，很棒啊。我还没做啥呢，老师就说我很棒，老师真的是鼓励型的。对，好，然后剪个叶子。往回收回去。好，收，还往里收，还往里收。哦，还要收。对，好，好，好，这样差不多哈。好的，啊，我们再把苹果的整个外形剪出来啊。好，它的上面，好，我们看啊。啊、哦。上面呢，稍微，就是宽一点。哇。下面呢，把老师的这个弧度剪的真流畅，我的估计得跟啃出来的差不多了。啊，漂亮，漂亮，漂亮，好，这样啊，对，然后再往上走一点，往上走一点，然后往上走一点，天哪，好，再往下走半圆，对，对，好，慢慢收回去，把圆慢慢收小，对，还收。很好啊，然后留一点点窝窝，我注意到这个细节了，毕竟也是成天吃苹果的人。厉害，我们中间呢就来剪一个我们中国的这个吉字，对，我们只需要剪它的一半就可以了。好，首先呢，这一竖，然后呢上面是一个士兵的士，我们首先把、这个、士兵的士怎么写？哦，对，已经彻底蒙圈了。好，我们首先把“柿”剪出来。好，好，好，然后镂空掉。好，完全照着老师的，来一下。哎呀呀呀，
稍微粗一点哈。对。哎，是不是应该长一点？这对，第一横长一点。好，看就是细节决定成败。啊，加油！嗯，然后再上下，然后这样，对吧？好，对，再往下，好，收回去，收回去，把它剪掉。嗯，哎呀呀呀呀，这简直是跟脚一样的手。很好了，好，下面呢它是一个口字啊，口字呢我们也只需要剪它的一半啊，这个下面呢有一个连接点，我们就是注意啊，这个地方就是不能把它完全剪掉，那么它就成了一个大窟窿，所以我们在剪这个口字的时候呢，这个下边留一点点连接线啊，就是把这个口字哦这样半个集子我们就做完了。我觉得我简直现在就是典型的眼会手费型的，我们看一看，来加油，然后绕过来哈，很厉害了已经。好，然后到这个位置留一点，对，好，我们再重复这个然后过程，我们再来一次。那么这边呢，它就是半个集子啊，我们打开待会儿它就会是一个完整的集子。千万别剪成大窟窿了，哎呀呀呀呀呀，是这样对吗？嗯，留一点，好，然后把它去掉。哎呀呀呀，这样很厉害的，不错吧？不是，我感觉老师的那个就是笔画粗细都是匀的，我的就是有粗有细。哦，哇，哇 ，surprise， 哇，成了，对对对，哎，我这个胖苹果，真的很胖的一个苹果。我们三个人也一起祝愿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在龙年平安吉祥。欢迎新西兰的朋友们来中国恩师旅游做客，我们盛好了米酒，欢迎您的到来。欢迎大家到吴王古都武昌鱼之乡鄂州做客。欢迎大家来湖北武汉企鹅肝面。祈福圣地太极武当，欢迎大家到湖北十堰武当山做客。哇，太棒了，我们 Channel 33和几位老师一起恭祝大家龙年新春快乐，龙年大吉。